1分钟就能帮你 WhatsApp 上面获取500个有效客户，怎么做到的？其实只需要品推获客软件和 WhatsApp 这2个工具。首先打开我们 Pinto 软件的数据统计部分，然后这里边我们可以点击选择 WhatsApp 有效号码的联系人，然后我们可以一键将客户列表然后导出成一个我们的 VCF 的文件格式在这边我们可以选择比如说500条然后的数据，然后一键点击确定就可以导出了。然后导出之后呢，我们可把这个文件然后同步到我们的微信上，通过微信将文件导入到手机通讯录。好，你看这500个联系人已经先到我的手机通讯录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打开 WhatsApp， 我们就可以直接看到已经验证过了的这些 WhatsApp 的有效联系人了。就是这么简单，我们就可以轻松与500客户建立联系了。现在我的 WhatsApp 上面已经有了500个潜在客户，如果是你会怎么开发他们呢？关注我，下次告诉你我的方法。